活过来了！我终于活过来了！你是谁？我是巅峰谷手握四海之源的大山神。大山神？ 五百年前，我被你齐家先祖斩杀，便给齐家下了双生元神的诅咒。凡齐家双生儿，必有一子胎死腹中。两个元神共用一体，双生元神却不停地争斗，成功者方能占据身体，而失败者会坠入无尽的黑暗，直到你为止。 你体内的双生元神停止了争斗，你的哥哥炎为你甘愿牺牲，让你活了下来。那一刻，这个诅咒就彻底结束了。这诅咒实则是一种考验，蕴含了无限的神力。如今，你们通过考验，这神力已被完全唤醒。什么神力？一切的罪恶。 因你齐家先祖而起，也该由你去终结。去吧，万法皆空，因果不空。<laughs> 为何？我见过大山神了，他跟我说，双生元神诅咒是因你而起，但会因我而终。这既是一份诅咒，也是一份神力。五百年的罪恶，该终结了。<laughs> 罪恶？你们根本就不知道真正的罪恶是什么。 不敢担心，不 <noise> 知。<noise> <noise> 且让。<music> <music> 我在康复，我我不能死，我不能死。五百年前，你就应该死罪恶终将会被终结。你们什么都不知道，只会高高在上，义正言辞的审判着所谓的罪恶。我上善恶正邪，什么黑白对错。 我不服，我不服！